有时候没吃青菜，然后就甚至出糊啊，甚至菜紧张啊，都有可能会便秘出来的状况。那不知道两位有没有一些小小的配方会就是缓解自己的便秘状况？当我发生便秘状况的时候，我是有灌，就是我的方法是灌大量的牛奶，对，去让自己肠胃蠕动快速一点。对，那可是后来我就想说，这是肠道那个乳糖不耐症所引起的，这个可能等一下再跟医师请教。哦，所以想。那另外一个，那我们还我这边还有另外一个做法是，这是我妹教我的，就是把小腿沾湿，然后吹电风扇，然后你小腿就凉凉的，然后就你就会嘎零碎，然后就很容易就会出来了。哎，真的真的开玩笑的，是啊，就是我。真的，我自己试了几次，我妹教我的，就哦天啊，这个这个真的要跟吴医师请教一下，这个小腿沾湿，对，就有一种咖喱，小腿沾湿吹电扇这样是不是？这个太有趣了。那阿敏有没有什么一些妙招啊？我自己个人是有两种状况，是马上就会有便秘产生。第一种就是不知道为什么进到冷气房，马上就会想上厕所。这是跟刚刚那个小腿有一，我不知道是不是有异曲同工之妙。对，然后一种是喝咖啡之后，也是马上就会想上厕所。那我朋友之前也有教过一个方法，就是膝盖躺着，膝盖碰到胸口，这样也会有促进想上厕所的方法。那我觉得长期来讲，如果最有效的方式的话，应该还是每天喝固定的水量。多喝水这样子哦。对，其实刚刚讲的，除了那个小腿沾湿吹冷气让我觉得有点诡异之外，其他其实都蛮是不错的方法啦。其实我们如果患者来找我们的话，他其实便秘是长期的病，所以他其实尝试过各种方法了，包括喝牛奶，他平常喝牛奶或喝优酪乳，他们会拉肚子的病人，他就故意就是在一个礼拜喝一次，让他卸光清干净这样子。